大家好，我是林子宏，在麦呆的 Peter 日记里面，我所饰演的角色就是麦威。麦威，我们分手吧。他是一个外表看起来有点憨，然后有点呆。加油，麦呆。但是他的内心其实并不是这样子。呆 baby， 真的好乖哦。在这个外形上面，以及他内心很大的冲突之下，会有很多有趣的事情。因为这部戏的关系，然后又把大人锁喉，所以这是我人生第一次对女生动手。要让我死得清楚明白。所以我觉得这应该是我有生以来最用力的一个吻。好像拿脸去打另外一个人的感觉。希望大家能够支持，而且很好看。麦呆的 Peter 日记只在未来电影台。